人家小猫夏天都变白了，你自己不白，你自己心里没有点数吗？夏天该搂搂得该着抱抱着，你不能那凉，哎，你不能那凉快上哪待着去啊！别说你两句就不愿意听，给我动手动脚的。你想变白，你听我的，今天晚上必须跟我睡啊！